各位朋友，大家平安。今天想跟大家讲一件呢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在湖北的黄梅县和江西九江市之间呢，有一座大桥叫做九江一桥。3月27号这一天呢，这座大桥上面就发生了一起群体性事件啊，就是老百姓聚集起来跟政府啊对抗的这种事件。这种群体性事件在中国啊不算是什么新鲜事，几乎是无日不有，无地不有。但是呢，这次事件呢，它透露出来中国当下社会的啊几个典型的特征，同时呢，它对于未来的中国政治局势的走向啊，也有一些预示的作用，或多或少有一些预示的作用，透露出来一些端倪，所以说啊，值得大家注意。那我先呢，就来给大家讲一讲这起事件的大致的经过啊，起因。过去这2个月啊，湖北都已经被封省了。那2个月，湖北人呢不能够出去打工、旅行，还有这个做生意都不行啊。但是呢，在3月25号，已经呢这个湖北解封了，湖北人可以凭借着当地政府发的这个健康证明文件，叫做健康码，也叫做绿码，可以通行全国，只有北京不能去，其他地方都能去。那3月27号这一天啊，有很多湖北人就拿到了这个健康码了，就准备出去了。黄梅和周边的几个县市啊，他们是没有这个火车站的，没有高铁站，他们要去到南方的几个省份，像什么浙江啊、福建啊、两广啊，都必须得通过江西九江的这个高铁站，所以九江是他们的必经之地，而这个大桥是他们的必经之路。那27号的时候，这一批啊拿到了健康码的这个湖北人就想通过这个大桥去九江去坐火车，结果到了桥上就被九江那边的这个特警大队给拦住了，不让他们经过。那湖北人就跟他们讲道理说啊，我们有健康码的啊，而且我们过去连续好几天这个病例都已经清零了，所以你们得让我们过去。那九江那边的回答很简单，就是说啊，这都是假的，我们不相信，根本不相信湖北的这个疫情清零了啊，也根本不相信湖北政府所发的啊这个健康证明文件这个绿码，根本不相信国家卫健委所说的这个湖北现在已经安全了这种信息，不让他们经过。结果桥上老百姓呢就越聚越多了。这个时候呢，在桥北段的湖北那边呢，有一个派出所的这个副所长啊，就觉得啊，人越聚越多啊，这个是一个不好的现象，他就去啊了解一下情况，然后想解决这个问题。他到了现场之后呢，了解了一下之后啊，就觉得江西那边做的不对，他就去跟江西的警察呀去交涉啊，想让他们放行。大家都知道中国的这个警察那是一向都很霸道的，就是不会讲道理的。那两批不讲道理的人，湖北的警察和江西的警察，这聚到一块了，那就肯定会碰撞出一些火花来啊，双方就打起来了。湖北这边的警察人数少就吃亏了，这个副所长啊就被江西的特警呢这个摁到地上使劲的摩擦，吃了亏了。而且呢，江西警察呀打人呢，他们还有一个这个借口啊，他说啊，这个湖北的警察这是假警察，是假的，伪装的。那为什么找这么一个借口呢？这也是非常的绝妙啊。因为过去啊，在任何地方，中国的任何地方，警察和老百姓之间呢，那都是仇敌，双方之间矛盾是非常大的，警察不会为老百姓说话的。而你这一次呢，突然来了一个警察，这个派出所的副所长居然为老百姓讲话，居然跟另外一批警察给吵起来了。这个警察不是假的是什么？所以说抓起来打。后来这个湖北这边的这个派出所的所长啊闻讯之后啊，迅速赶到现场去跟那个江西那边的人说啊说这个警察我来作证，这就是真的。江西那边还是不相信啊，这个湖北的派出所的所长跟江西啊执法大队的啊这个特警大队的队长相互之间是认识的啊，他叫那个大队的队长叫做熊大，是姓熊的一个大队长。他说熊大，咱们俩认识这么长时间，我能跟你说假话吗？你赶紧把那人放了。那熊大那边呢，已经搞到这个地步了，那就是不放，坚持错误。结果这个时候啊，
湖北这边的老百姓啊，人数啊已经聚集到好几千人了。到这个人数的时候，大家的恐惧感就消失了。群体性事件呢，有个特点啊，就是你只要人聚集起来了，只要有那么多的人了，那个时候啊，大家一下子胆子就壮了啊，天塌下来有大个子顶着啊，法不责众。所以说啊，要搞群体性事件啊，要搞这个啊。革命都一样的一个道理啊，颜色革命、广场革命一样的一个道理，就是你一定先要把人聚集多了才能搞，人少的时候你怎么样带动都不起作用的，人多了才能搞。所以人多了之后，湖北这边的人胆子大了，就开始向江西的警察发动进攻了。那么江西警察呢，因为你再狠啊，人数少那也要吃亏啊，所以说他们就马上就撤退了啊，打不过就撤退了。那么留下了一些警车在那个大桥上面，湖北这边的人呢就要泄一下愤，就把这些警车全部都推翻了啊，还有人跳到警车上面呢去使劲的踩呀，有人去用脚去踹他的这个啊前面的玻璃啊，后面的玻璃啊，所以警车损坏了好几辆。而且老百姓还不解气啊，一鼓作气啊就冲过了大桥，冲到了对岸的啊这个江西那边的一个公安局门口，把公安局给包围了，在外面呢喊口号，让他们交出凶手。那最后这件事情呢，是双方的这个省委啊出来这个开会把它解决了啊。当然了，湖北那边的那个黄梅县委书记，他是自己亲自赶到了现场去把老百姓劝说回去了。他怎么劝的呢？他说啊，现在大家聚集在这个桥上面啊，不安全，怕有造成交通事故。同时呢，还有一个理由就是大家这么多人聚集在一起啊，互相传染了怎么办啊？这也就是说明呢，现在这个湖北清零的这个病例清零这件事情呢，不仅仅是江西那边不相信，湖北本身呢也是不相信的。那后来老百姓呢就回去了啊，然后呢这个江西的省委和湖北的省委经过开会之后啊，就发了一个通知，就是说啊，一定放行啊，湖北人你们经过江西没问题了啊，现在事情呢算是已经解决了。那这件事情透露出来几个什么样的信息啊？第一个就是啊，湖北人这个现在啊愤怒情绪已经是很难遏制了。过去这两个月啊，被憋在家里面，而且呢没有收入，没有补助。所以说湖北人的这个火气现在是非常的大，火气非常大，他就要找到发泄口。那么江西这一次啊，江西的这批特警算是撞到枪口上面了。所以今后啊，湖北的这一些你们本地的这一些官僚啊还有这个湖北周边的这些啊这个其他各省的这些官僚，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千万别惹湖北人。湖北人呢现在已经成了火药桶了，你们要是惹的话啊，他们就会把你们给爆了。不仅仅是湖北人现在脾气大，其他地方的人啊脾气也不小。湖北当然是啊这个受灾最严重的，现在情绪是最大的啊，被关的时间也是最长的。但是其他的人啊，其他省份的人现在啊不同程度的也受到了相当相当大的这个损失啊，经济上的损失啊，很多这个店面都已经呢关门很长时间了，很多的工厂都已经倒闭了，很多人都失业了啊，还没失业的这个收入也降低了，大家情绪肯定都是啊非常火爆的。所以今后啊，这个各地政府，你们对待自己的老百姓，各地的官员对待自己的老百姓啊，对待外省的老百姓啊，都要态度要温和一点啊，这个不要啊像过去那样啊去欺压他们，否则的话有好果子你们吃。这是第二个特点啊，全国各地的老百姓现在情绪都比较大啊，已经快到临界点了，千万别惹他们。那么第三个特点呢，就是啊，现在警察，本地的警察你们找到了一条出路了，本地的官僚你们找到了一条出路了。我过去一直认为啊，中国的这个官民矛盾已经大到不可化解了啊，中国的那一批啊这个基层的干部啊，尤其是警察，他们将来一定会被老百姓呢、这个清算的，一定会被老百姓呢、这个用暴力手段来把他们清除的。现在呢这个观点啊我要修改一下，警察啊能够啊找到一条出路。为什么这么说呢？
大家看一看这一次湖北黄梅的这个警察，他们呢这个出来为老百姓就讲了这么几句话，居然呢老百姓就愿意为他们出头，老百姓就愿意啊跟他们一起来对付江西的这些官僚。这就是说明呢警察这个时候有了一个出路啊，你们只要为老百姓讲话，老百姓的这个过去对你们的那些不好的记忆啊就会这个被抹除啊，你们现在新做的这些好事会被人记住，过去做的坏事会被人选择性的遗忘，所以这对警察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大家不用担心呢今后被灭门了，只要你们现在开始把当地的老百姓给服务好了，为他们啊说话，为他们出头，将来呀，你们和老百姓继续站到一起，无论中国发生了多大的事情，你们都是安全的。无论任何情况下，你们为了自己的利益考虑，一定要和本地的老百姓站到一起。不管中央说什么，不管其他地方的这些官僚说什么，不管你的上级说什么，一定要和老百姓站到一起，今后就有出路了。这是第三个啊。第四个呢，就是啊，现在的这个中国人相互之间不信任的这个已经达到了一个极点，过去啊是人和人之间，个人和个人之间不信任，现在已经发展到地方政府和地方政府之间完全不信任了。你看看这一次湖北的发的这个健康码在其他地方并不被接受，中央国家卫健委给大家证明了说湖北已经清零了，现在没有人相信啊，中央自己也不相信啊，所以说啊他不允许湖北人去这个北京啊，其他地方你们可以去，甚至是啊这个地方政府自己也不相信，也不相信中央的这个说法，也不相信啊湖北是已经清零了。大家看看这个黄梅县的这个县委书记在桥上面劝老百姓回去的理由之一，就是说大家聚集在一起可能互相感染了，也就是说明他认为湖北也是没有清零，那还是有人带着这个现在的带着这个病呢要出去工作的，所以说现在不信任已经达到了极点。而这种不信任，尤其是地方政府对于中央的不信任，地方政府相互之间的不信任，最后造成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呢？就是地方这个本位主义现在抬头了，极大的抬头了。这个本来呢在中共的这个体制内一直就是存在的啊，当这个经济不行的时候，经济这个衰退的时候，资源就匮乏，资源匮乏的时候，大家都是尽量的要把自己要把利益啊要把这个资源呢要限制在自己能够管控的这个范围内，不仅个人如此，政府也是如此，地方政府也是如此。那么现在啊，中国面临着这么大的一个啊经济大滑坡、经济大崩溃的这种前兆，所以说各个地方政府他为了自己的利益，他们会啊这个互相抱团，而对外面的啊这个其他的这个地方政府，对于中央政府都有一种抵触情绪。所以说现在地方主义抬头，这为将来的这个地方自治啊打下了一个基础。打下了一个啊这个利益上面的这个基础，也打下了一个心理上的基础，这是一个好事。大家不要以为啊地方这个本位主义就会一定会导致啊将来这个地方割据，不是的。地方割据啊，这是在过去啊过去这几千年啊反复出现的，但是在现代政治格局下，大家一定要记住，民主制度它不仅仅是在最高层的这个行政、立法和司法之间呢，要互相的这个分权，要互相的制约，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分权，一个更重要的制约，就是中央和地方之间的政府之间的分权和制约。没有这个制约，民主是搞不成的。大家看看现在的这个俄罗斯，它就是因为啊，普京上台之后把这个地方上面的这个自主权呢，全部都拿回去了。地方各个省的啊，各个所谓的共和国的那个首脑都要由普京来任命，这就把这个民主的基础，最大的一个基础给取消了。民主必须是自下而上的啊，由老百姓选出地方官员，然后啊，这个地方政府它有自己的权利，跟中央啊相制约，最后民主才能够啊稳固的发展。现在
中国已经出现了这种啊这个地方上面独立自主的这样的一种这个倾向了，这就是非常好的一个现象，这就是未来中国变革的一个基础之一。所以说啊，这一件事情呢，我觉得非常好，今后我相信呢，在全国各地还会陆续的发生这样的类似的事件，多发生几起，这个中国的局势啊就可能就正式的开始变动了，中国的大变局就正式的到来了，所以大家一起来期待。好，现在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